这您还能忍吗？被蚊虫叮后，不但令人很痒无比，它们还会传播病毒，破坏农作物。我们设计了一系列的专业灭虫灯，有效降低蚊虫密度，保护人畜健康及农作物丰收。利用光诱捕及气味诱捕，吸引害虫到来，并以强劲电击把蚊虫瞬间送走。不使用药物，避免对人畜及环境造成二次公害，效果显著。本产品已荣获中华民国发明专利，并已购买了产品责任保险，为使用者增加多一层保障。专业灭虫灯产品介绍。我是屋内款灭虫灯 CU02A。我是户外防雨抗风灭虫灯 CU03A 级 B。我是户外防雨抗风灭虫灯加长版 CU04A 级 B。我是路灯共构型灭虫灯 CU05A 级 B CCTV 选配。我是小农专用经济版灭虫灯 CU06A。我是普及版灭虫灯 CU07A。我们是专业灭虫灯家族。其他产品：通风设备包括永磁直驱大吊扇、48寸永磁直驱移动式大风扇及30寸永磁直驱大风扇。永磁直驱大吊扇，大风量，低转速，在炎炎夏日为您带来立体自然风。48寸移动式大风扇，移到那里，凉到那里，独立使用非常好，组合起来更加优。永磁直驱30寸大风扇，吊装可调角度，带轮方便移动，送风可达30到40米。智能控制不锈钢牛体刷。新一代的牛体刷已经发展到以智能控制，以最合适的方向和速度，从头到尾刷遍牛的整个身体，令牛只无比快乐。本年度展出产品。谢谢观看，我们在摊位 I18及19，欢迎光临参观及体验。